家里有角磨机的一定不要划走，我们可以在角磨机上安装一个这样的磨刀砂轮片，这样就可以给金属抛光、除锈、打磨了。家里磨剪子、抢菜刀、金属打磨用它都非常方便实用。方便，这是一种加厚的磨刀砂轮片，有粗砂和细砂，给家里的角磨机装上它，就可以当打磨机来使用，可以粗磨细磨。我们平时用它抛光除锈，磨刀磨剪子都很实用。家里有角磨机的一定不要划走，我们可以在角磨机上安装一个这样的磨刀砂轮片，这样就可以给金属。现在谁还傻傻的去外面找人磨刀磨剪子？看看我爸买的这个可以装在角磨机上的磨刀砂轮片，有粗砂和细砂，上紧固定好，这可以当打磨机使用。我们用它给金属打磨除旧、抛光、磨刀、磨剪子都非常的方便，家里的各种工具都可以用它打磨，加厚的材质，打磨速度快，耐磨耐用。